Knabe, du mit mir gehen, meine Töchter sollen dich warten schön. Meine Töchter führen den nächtlichen Rhein und wiegen und tanzen und singen dich ein. Sie wiegen und tanzen und singen dich ein. Mein Vater, uns ist doch nicht alt, Königstöchter am düstern Ort. Mein Sohn, ich sehe es genau, es scheinen die alten Freuden so grau. 1914年出世嘅李克约，本人按做係台灣第一才子，寫小說、寫語片、寫劇本，甚至係男高音。喺台北歌書也出去地圖，為歷史重現李克約嘅演唱生命，還有小說事件。前提別嘅係，為大量用舞台劇嘅方式重新改編加幾下篇小說。一開始就是想說，可以試試看用舞台劇的形式來呈現，呂赫若的小說，對。但是中間有一度我放棄這樣的想法，其實也是因為覺得好像那時候會覺得會不會太過形式，然後太標新立異，對。然後但是後來也的確就是，如果說不這樣做，然後我們那個預算會爆很多嘛，然後另外一方面場景有很多，然後那個會讓我們拍攝更複雜。後來回來那個舞台劇，那既然要做舞台劇，那我想說，那就是讓它變得更形式，更不一樣。既然我們就是要做用舞台劇的形式來做的話，對，那所以那時候也有跟小柯就是討論過，我們這6篇從那個小說裡面改編成舞台劇的這6篇小說，我們要怎麼塑造他們的個性？那讓每一篇小說改編的舞台劇都有他們獨特的狀態、獨特的特色。骗你啊！恁家小姐卡水啊！是真的啊！真的啊！好，来，大家一比。如果以困难来讲，我觉得大概就是时间压力吧。对，就这个时间压力有蛮大的，因为整个景几乎都挤在后面去处理，所以在绘景跟装台、拆台这个过程中，我觉得这个压力最大。那最有趣的部分。我觉得最有趣的部分还是来自于，当人跟人之间不断的沟通，当然也会有开心的部分，也不开心的部分。但不管怎样，我觉得这个东西都是最有趣的。然后再来就是，当然就是自己的想法，不管是这个想法是来自于谁身上最多，但整个综合起来，它变成一个真正的东西以后，它被拍下来，它被使用，然后出现一个完美的结果，我觉得这件事是最有趣的。牛车暴风雨本身它，因为罗导演本身就是要一个比较写实的风格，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还算正常，只是它怎么样被转换，这个写实怎么转换成剧场的方式去做的话，就做一点点调整，就是又要写实，可是又不可能做到真的写实这样，所以他在设计上，他就有刻意做一种风格上的改变，比如说这两个故事都是比较悲惨的，然后比较更应该怎么讲，更受压迫的，所以整个它的房子的结构啊，跟整个画面的色彩就比较低、比较沉，然后房子也变斜的，就是整个倾倒的一种状态这样。今日要派出所诶！过毛咧，按严重哦，要破咧！哦，
爱会刷刷转不去啊！我个爱行爱不甲个样啊，学到乱招呢。哦，行，我讲起说爱加去哦。干活，还有冇兴趣啊？你我会加去。一个讲剧本很清楚的，它本身就是一个好笑的东西。因为我当初有听他讲，就是说他故事6个剧本里面有一个是比较幻想性的。那所以当我看到那个，我就应该就是这个，就是很搞笑的这样。那可是也很悲哀的，反正他的剧本都很悲哀的。然后所以这个有一点漫画性质的东西就跑出来。所以就采用一个比较平面式的方式来呈现。千秋冬夜，它算是一个最特别的，可能也是在整个剧本里面，它是放在最后，所以从之前的让观众慢慢进入到第一次接触到第一个剧本到最后一个舞台剧的一个状况下，后面的这个剧《青秋冬夜》就加的比较口味比较重一点，改变比较大，所以青秋本身就会被变成是一个非常极简的一个线条，黑白线条的风格。然后到冬夜，我们就尝试想说，它以女主角为中心，然后所有的东西来来去去，所以就换成一种平台的方式这样来呈现，也比较视觉上也比较有趣的。按家的裙来。像呢。你爱播的。针对无腔样的小说，设计无腔样的舞台剧气氛，对演员来讲，要系动态的考验。差不多每一个演员就扮演了3到4种无腔样的角色，性格的差别动态，有会结实，有会好笑，有会小丁丁。对于专业演员来讲，做得讲是火力全开。我这一次也是用一个比较特别的方式来区分角色啦，就是用温度，就是一开始设定吕赫若她是比较冷的，她可能是外冷内热的，然后于老师的温度是比较高，可能接近27度，对，然后再到耀勋的时候，像耀勋我就是把它设定成是一个渐渐崩毁的一个状态。就是从他，身份认同、自我价值的混乱开始渐渐崩毁，所以我是设定他是从一个30几度的人，慢慢到0度破掉的这个状态。然后，但是另一个角色就是水木，就比较特别，我就是把它设定成是一个可能一直在40几度的人，对，他是一个比较也许粗一点点，然后比较暴躁一点点，对，然后看到什么事情就要立刻反应，对，然后天丁的话就比较特别，因为天丁我们是结合2个小说，就是牛车跟暴风雨的故事，所以他的角色会有比较多的转变，然后就因为想要区分这个区别，所以就让那个天丁有一点结巴这样子，对，就还蛮有趣的啦。这是你们第一次就是戏里面有舞台剧，是吗？对啊，我们第一次演到，感觉是什么？感觉就还蛮好奇，就从那个正戏然后接到这边来，感觉应该蛮荒谬的，应该蛮有趣的。即兴呢？等很久了。为什么？因为这里像这种戏中戏可以火力全开啊。有，我看你连语调什么都改变了，这样很好玩。我没有演过时代剧，所以光是整个戏的场景还有服装造型，就会让我觉得自己突然把自己丢到了一个从来没有经历过的世界里面，然后我觉得做的每一件事情都对我来讲都很不一样，就是都是我没有经历过的。4个人背景其实非常不一样。那妙丽就是她其实是有钱人家的小孩，对，但是因为那个时代的女性，她
都是一样的，就是反正你到了一个年龄，你就是要嫁娶嘛。但是妙丽她因为是有钱，她是有钱人家的小孩，所以她虽然也是有那个时代女性的无奈，但她的表现方式会比较任性一点，因为她的环境并不是那么苦，而且她年纪又小嘛，她就会比较少女，然后比较任性，就是像现在那种，你知道有钱人家小女生那种感觉。阿梅是，她就真的很苦，她就嫁了一个拉牛车的，然后每天都在为了3餐苦恼，但是她的个性又是，就像那种粗俗的农妇嘛，就是很泼辣，所以她在讲话的时候是那种想到什么说什么，是很直接的。她其实是没有什么经过大脑，那她讲话的语调上面，我跟导演设计就是她会声音尽量粗，但因为我声音本来就比较细，就声音尽量粗，然后讲的内容就是很粗啦，就是很粗俗，就是没读过书嘛，就讲话就很粗，那就是像就大妈一样，对。但彩凤它设定就是比较酸跟冷，对，所以它呈现出来的样子就是它不会直接的骂你，它会用反向去酸你的方式。那眼神上面就是其实这样子基本的设定下来之后，整个出来我觉得就会长得完全不一样。可能阿梅卖的时候就是会这样瞪大眼睛瞪着你，可是彩凤不是，她可能就这样，就是会比较迂回一点的，对。就算在酒馆，我也是只陪酒不卖身的。除了你和我前夫，我没有跟过其他男人。你讲秀啊是吧？啊？鬼才相信嘞！为了表现当年李克约好听的男高音，特别邀请的台北艺术大学的田吉良先生来担任幕后的配唱。一出戏里头，要拖的差不多为10条有名的艺术歌曲，来表现李克约无穷样时期的心情写照。一开始我也是只是在找说哦，实际上吕赫若曾经唱过的曲目，然后但是后来我觉得有点太局限了，然后我们必须让他唱的这些音乐是跟他的生命是有一个对照的关系的，所以也包括像圣母颂嘛，圣母颂就是正好可以对照到他的小说里面牛车小说里面的那个天丁最后的命运。
发之后，然后放了一段魔王，代表他的转变，然后代表这个人在这段时间所经历的，包括钢琴曲也是啊，对，就是有很多首钢琴曲其实也都有它特别的在那边之所以放在那边的意义，像雨滴，雨滴也代表着暴风雨即将袭来。一半暝坐无收，雨的雨。那这中间都可以加，就是乐器的时候。这个东西你加完，我再接加。嘿嘿嘿嘿，着啥物人啊，甲我拢破一个想。嘿嘿嘿，嘿，着一只中放伊甘休，然后后面我会高八度，甘扮演李克玉嘅木子兒，呢度要求表演嘅正確很有完美。喺開幕前半年就開始上網學彈琴，呢度嘅就係希望普遍嘅家下做的唔是靠鐵寫來閃開數嘅彈奏，連五線譜都唔曉看得見，每場做的一一將所有嘅彈奏順序為嘅很有節奏配下來。除咗也以外，所有嘅藝術歌曲，每就係一句一句配下來，重複彈等披唱指頭嘅演唱，精準來演唱所有嘅德文歌曲。其实真的是蛮困难的，因为一是我真的没有钢琴的基础，对，然后二就是其实就是不要说钢琴了，就是其实像乐谱，其实基本上我是看不太懂。哦，在更早之前，就是已经知道说戏里面有哪一些曲目，大概是3、4月的时候，就开始先去找这些曲子啊，然后就先把它听熟。然后差不多是5、6月的时候就找了老师先来学，所以后来又找了一个老师，所以我好像总共有3个老师在教我钢琴，对，然后就是有一些还是想说还是学一些基本的乐理啊，然后认谱啊、看谱啊，对，然后怎么记这些曲子，所以其实花蛮长的时间跟精力在光是钢琴这件事情。我们开之后，我还是必须每天要花一些时间去练习，要不然很快会生疏。就每天收工之后，我回到家里啊，然后再继续去练习的那个时间，其实也是一个蛮好的沉淀。然后通常就是在那一段时间当中就会感觉。这当然可能是另外的啦，就是这个角色跟音乐的结合，就突然会有另外一些情绪，对啊，就包括可能我一开始对这些曲目不是这么熟悉，然后听到很熟悉，然后再到自己真的弹，然后
为什么他那个时候会弹这首曲子的那种情绪都会更丰富。In seinen Armen das Kind war tot。我自己觉得我参与这个演出就是付出最多心力的，就是在音乐这上面，对啊，然后就包括钢琴跟声乐。因为我们唱的全部都是艺术歌曲，然后都是德文啊、意大利文啊，对，花了很多时间去唱。然后，但是我自己觉得比较特别的就是，我自己譬如说我自己在家里弹琴啊，在练习的时候，就是某一刻的那个精神连结，就觉得好像可以跟这个人连在一起，就是像。在戏里面，就是吕赫若他自己虽然是小说家，然后写很多作品，然后但是他从小是学钢琴的，对。然后我自己感觉就是他跟钢琴相处的时候，是他最真实的时刻，就是他最接近自我的时刻。李克约嘅一生人充滿傳奇，才華洋溢嘅佢，在第228事件過後，航向激烈，變做武裝嘅行動者，加浪漫同加真誠，將新嘅寫實用嘅挖過狂風嘅1940人，留下不滅嘅美好。無彩嘅係，親密意外過身，台北歌書。係這樣時，李克約本人同攝嘅台詞，一下客家電視台用一個台詞做戲嘅名嘅，本台北歌書重創屬於七家嘅歌嘅七家嘅時代，底下走土之春演繹嘅奔放嘅1940年代，希望各位觀眾坐在眾多電視機頭前，觀賞客家電視台為你帶來嘅。年度文學大戲《台北歌書》。